离婚的人等于失败的人生吗？从某种角度来说，离婚就是一个纠错的一个机制。金钱、孩子、再婚家庭该如何处理？管的时候，你要打50%的折扣；但你要爱的时候呢，你要爱出120%、200%。一定得时刻清晰地知道说，你们已经不是夫妻关系了。心理专家黄大庆、蔡伟红为您解读《再婚小区大事》即将播出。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小区大事，我是琪琪。来介绍一下我们演播室的两位嘉宾，我们的妇女之友哈，老朋友了，心理专家黄大庆老师。主持人好。各位电视机前的广大朋友们大家好。以及我们的老朋友心理专家蔡伟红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好。好，今天呢我们和大家一起聊聊再婚的话题。离婚再婚现在可以说是现代社会的一个伴生现象，大家对它的宽容度已经比以前提高了很多，但是确实还有一些人对其抱有偏见和歧视。我相信黄老师也跟我一样有这种体会吧。的确是，我觉得如琪琪你所说的一样，这个离婚呢是现代社会的一个伴生的一个现象，现在的离婚的这个率啊或者现象远远要大于过去，但是呢大家对离婚这个问题的一个包容度还是存在着一定的这个偏见的。比如说一个人离婚了，就可能他经历了一个失败的婚姻，他可能曾经不是一个好丈夫或者不是一个好妻子，所以说就会认为他未来如果说再婚的话，可能他也不具备一个经营好婚姻的一个能力，所以说其实是会有这样一些误区的。甚至还有一些人觉得说，你都结过一次婚了，或者尤其有了孩子那种的。哦，对，尤其是女人带着孩子，我觉得现在受歧视更严重。对，就觉得你都有孩子了还在结什么婚啊，就很麻烦。当然这个应该是值得去摒弃的。其实我觉得对于婚姻来说，婚姻是自己的选择，那个离婚其实也是自己的选择。然后婚姻你有可能选对了，也有可能选错了。那当你意识到你的婚姻已经是错了，其实你就可以做出自己一个选择放弃的这样一个行使这样一个权利。所以说从某种角度来说，离婚就是一个纠错的一个机制，把自己的那种婚姻的不幸福，把自己错误的一个选择纠偏，让它回归正轨的这样一个正确的做法。所以说我觉得如果说你真的婚姻当中没有得到爱，找不到幸福，那这个时候离婚其实是尊重自己爱护自己的一种表现。您说的特别好，纠错机制。因为在我看来，我觉得离婚怎么了，不要把离婚的人跟失败的人生就画上一个等号。因为我觉得离婚是证明那我有改正错误的能力，我有独自生活的底气。那如果我们选择错误的话，那我们离婚再婚的话，其实我觉得老年人再婚和年轻人离婚之后，比如闪婚闪离再婚，它还是有不同的。我们节目中啊有这样两个真实的这个案例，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意思能这样能过，你就跟他结婚嘛，就过吧。母亲的一番话让小丽正式考虑和老李交往。老李有一儿两女，都已成家，搬出了孙溪老家。现在老李经常一个人在守着空荡荡的房子发呆，小丽的出现让老李的生活开始有了变化。不满意能做带起带起吗？老李沉闷的日子开始热闹起来，有时候两个人一起逛逛公园，说说心里话。在小丽的陪伴下，老李的心似乎也逐渐年轻了起来。刚开始处的时候他对我很好，你要知道一个人在外面久了嘛，也没有人问过他，有时候问我你在吃饭吗，我心里面都感动得流泪。另外一对年过花甲的再婚夫妇李丽走进了老刘的生活。这个帅不帅这个是另外一回事，比较踏实一点，我要想一个安稳的家。李丽经历过一段失败的婚姻，因此她对老刘格外珍惜，做饭洗衣操持家务，李丽把家里的一切安排得井井有条。这么多年来，老刘第一次觉得生活有了新的希望。他对我好，这个我不可否认，如果我否认是对不起我良心。老刘提起李丽情绪有些激动，最让他忘不掉的是李丽陪伴他走过的人生低谷。那时候昏迷啊，我讲的是我手术完没有昏迷一段时间，等我清醒的时候，一般煮菜炖啊什么，有时候去了解他的判哦，有的人家家里有这种类似这种他起的经验，对，开什么药啊，到医院去，结果历历在目了。2012年，老刘经历了两次开颅手术，病情一度危及生命。如果没有李丽的细心照顾，
老刘不知道自己还能不能像今天这样健康。好的，两位老师，我刚才这个问题我觉得其实挺现实的。在我看来，年轻人如果离婚之后再婚，他可能选择的更是这种精神需求上的东西，情感的满足，就像刚才蔡老师说的。那我觉得老年人会不会就是更考虑的这个东西现实一些，比如说有个伴儿啊，生病了有人照顾呀，是不是这样的呢？其实我觉得真的对于简单的说，如果是老年人跟青年人或者年轻人的这样一个再婚的一个这个理由的出发点的话，确实会存在着一个明显的不同。那就是年轻人呢，更多的是为了追求自己的爱，追求自己的情感的满足。但对于老年人来说呢，由于他这个生理啊、心理啊，包括就是家庭的这方面的变化，所以他更多的可能的是就是寻求一个不是爱的这个刺猬，可能是放在第二位的，第一位可能真的就是找一个生活的伴儿，大家一起来过日子，或者说就是寻找一个社会支持，除子女之外的一个可能更加支持自己的人。然后一起来生活，这可能是许多老年人再婚的一个主要的一个理由吧。就算是自己儿女双全，但是说实话，子女们都很忙，他们各有各的生活。他们老年之后，尤其是退休之后，我觉得这种内心上的空虚和寂寞，生活上需要人陪伴和照料，确实需要找一个另外一半。所以我们子女对这个再婚还是应该抱更多的理解的态度，不是说啊，你有子女，你有退休金，你的生活很好，你还要图什么呢？你还非要再婚干什么呢？那最重要的这种陪伴，然后这种需求，那些情感需求还是没有得到满足的。其实你像对于老年人来说，他到了那样一个行将暮年的这样一个年龄，其实他越过了人生很多的这个经历，他那个时间如果没有一个老伴儿的话，其实他更缺的就是什么，一个心灵的一个孤独。他可能就像您说的，有退休金，儿女也挺孝顺，但是这种关爱远远抵不了他身边有一个枕边人，大家可以相互的这种交心的这种。对，那蔡老师，我觉得在我看来哈，如果是再婚的话，我觉得女性好像更难一些，男性再婚更容易一些。您同为女性，你有没有这样的感触？然后这种现象的背后的原因又是什么呢？对，我们在观察中也确实会发现有这样的情况，这是因为可能女性在婚姻里面寄托的情感或者寄托的意义，希望满足的东西太多了，所以说的话，她可能就会一二三四五六七很多个条件要素，然后结果导致可能会相对来说复杂一些，难一些。有一点哈，这是我自己的体会，也可能是她走出上一段婚姻伤痛的，是不是比男人慢一些？他走出伤痛的，他可能是不是更投入一些，走出伤痛会慢一些，所以导致他再婚的时候他需要这个修复期会长一些。就面对二位媒体，我能不能，其实我觉得这个可能作为男性或者女性来说，大家都会不自觉地从自己的这个视角来出发哈。其实我也觉得从男性的视角来说，老段就是离了婚对于男人来说也是一种伤害，也有那些就是男人走不出来的，也有跟女人也有，这个我觉得真的不存在一个性别差异。因为毕竟就是大家在结婚的时候，大家都是奔着就是从一而终、白头到老去。好了，你不用说了，男人也重感情。对，就这个意思，就这个意思。蔡老师，伤痛对他带来的影响是全方位的。那这一段关系呢，其实是要梳理一下、处理一下，他才能真正的全然走进新的关系。那在这个过程中，比如说对他的情感上造成的影响啊，然后他对未来的担心啊，然后他对这个婚姻的一些偏见呀，甚至说对过去的这个伴侣甚至泛化到异性的上面这个的愤怒啊等等的都应该处理一下，然后才适合走进新的关系。而且我也觉得你心里面的这个伤痛没有愈合，没有走出来，或者你在上一段婚姻遇到的问题你没有解决的话，你就带着他，无论是主动的也好还是被动被催的也好，走入下一段婚姻依然会出同样的问题的，是不是这样？对，我觉得就是你在上一段婚姻当中形成的这个阴影，或者说让你自己身上背负的这个包袱，一定要学会着把它给解除掉，然后你才能够放轻松自己的身体，然后向前走，遇到一个更好的关系。我觉得有一些问题是换一个人可能就解决了，但有一些如果真的是我们自己身上的问题，你自己不解决的话，对，你换多少人，这问题根源在自己身上。在这里我可以分享一个特别经典的一个案例，就是是讲一位女性，这位女性呢可能温文尔雅，然后各方面都还不错，走进了婚姻。她后来会发现呢，这个丈夫是个家暴，
居然会在婚姻中，原来看起来也是同样温文尔雅的一个丈夫，怎么会动手打人？那他就离婚了。结果离婚之后呢，再婚，这回就很奇怪。然后因为这次他，对啊，这次他选了一个看起来更脾气好的人，应该说他是之前有过教训嘛，一定会选一个脾气更好的人。结果呢，没想到，哎，这个人后来还是一个家暴。那这个时候呢，其实他真正的去审视这个问题，后来就会发现，然后有心理咨询，就是咨询师就会介入这个事情嘛，就是这个事情会发现说，在他无论他找了一个多么温文尔雅的丈夫，在他遇到他的时候，他就会被打。对，是这样的，是这样。您知道什么原因吗？就是因为他每次在稍微发生冲突的时候，他就会说一些特别攻击性、特别有挑战男性尊严的东西。然后我们再来看，这样一个也受过高等教育的人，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模式呢？原来，他在原生家庭里面，他的父母之间就是这样一个非常相处方式。所以说，他不仅仅是前一段婚姻带给他的影响，还有原生家庭带给他的影响。即使他找到第五段婚姻，如果说他这个模式不变的话，那就一定还会进入这个模式。所以我们要就是根据问题要分析了，咱们这儿也没有办法，因为这么多不同的原因，我们也没办法给出方法论。我们会特别提倡在婚前进行一个辅导。那这种再婚的时候，再婚之前的婚前辅导其实就更重要了，因为他确实有很多伤痛，有很多问题，然后有他需要重新梳理一下，他心里也需要重新建设一下。我们平常的时候，然后可能会习惯于比如说去找一个朋友倾诉呀，然后或者去找一个长者呀，找一个信任的人去说一说呀。但是呢，在再婚这件事情上面，我其实还是蛮建议说找一个心理咨询师的，因为专业的事情还是交给专业的人做，他确实会有很多遗留的问题，然后比我们想象的要复杂的多，这样的话会快速有效地帮助他走出之前的婚姻，走出之前的伤痛，然后呢还可以建立一个比较恰当的婚姻观，然后能真正的走进新的关系。老年人再婚更多是寻求社会支持，子女应给予更多的理解，自己的问题解决不好，只会重复进入固定的错误模式。建议再婚前进行专业的婚前辅导，梳理关系，治愈伤痛，以便建立更健康的亲密关系。刚才说了很多，那我结论性的意见就是，我们一定要解决好上一段婚姻的心伤，解决好上一段婚姻的问题，不要带入下一段婚姻。好，那说到再婚哈，我觉得怎么也绕不开的一个话题就是孩子。那我们一起来看看再婚家庭中孩子的问题。布图格奇的妻子名叫郑月，她说布图格奇并不是几个孩子的亲生父亲，他们的生父早在20年前就去世了。我母亲的想法就是我们还小不是吗，得有个人就是说把这个家给撑起来不是吗。为了能有个男人撑起这个家，经人介绍，郑月认识了布图格奇，他只想着能给孩子们找个父亲就很满足了。可是让郑月万万没有想到的是，入赘来的布图格奇并没有他想象中那样称职，三个孩子经常无缘无故地变成丈夫的出气筒。看着三位可怜的孩子，这位母亲的心都要碎了。那二丫还大嘞，大丫还大嘞，儿子还大嘞，年早咋不心疼啊。布图格奇伤心地告诉法官，虽然与几个子女毫无血缘关系，但他一直把他们看作是自己的孩子。我们看到哈，其实我挺理解的，有一些女人再婚的时候就是把孩子放在第一位，谁对我孩子好我就跟谁。王老师你怎么看这种？我觉得老多作为母亲的女性为了孩子都会选择，比如说婚姻很恶劣，她选择不结婚为了孩子，当离了婚之后再婚的时候，她也会说我为了孩子而不愿意轻易的去走入婚姻，或者说我为了孩子愿意凑合着步入一个婚姻，完全为了孩子。其实我觉得这显出的一方面来说是女性的伟大，但我觉得这种伟大更多的情况下是以女人的受伤为代价的。因为在一段婚姻当中，其实本质上还是夫妻关系是最主要的。如果你再婚，你是为了给孩子找一个父亲，而不是给自己找一个丈夫，那你想那个作为你那人丈夫的话，他从你这边得不到他想要的东西啊，得不到那种夫妻之间的情感的安慰，他只是去实行他那个父亲的那样一个角色，
其实对于他来说他是承受不了的，或者他也不认可的。那包括说即使你做的特别的百般的这种柔顺听话，但是你是处于一种乞求的状态，其实这个男人也不会珍惜你的，所以你的婚姻到最后有可能还是失败的一个状态。你像你的婚姻又失败了，其实对孩子来说又是一次伤害。所以我觉得你要想步入婚姻，你首先要想清楚你的目的是什么，你的动机是什么。但这个目的和动机，我觉得你可以考虑孩子，但绝对不应该把孩子放在第一位，还是应该考虑你自己的婚姻幸福，这是第一位的。嗯，我觉得蔡老师是不是这样，只要对方对我的孩子是充满善意的，不会做对我孩子不好的事情，我觉得基本就已经合格了。我要看的是其他更重要的事情，我们两个人是不是投契，他是不是真的爱我。嗯，是这样的，就是刚才像黄老师说的一样，我们首先恩爱的夫妻关系是最重要的，因为你只有这样的话，你才能营造一个快乐幸福的一个家庭氛围。我们一直讲家庭环境，家庭环境，家庭环境就是指的家庭里面的这种有爱的氛围。所以说只有在这样的氛围里面，孩子才能快乐的成长。所以说你如果说只盯着孩子不解决那个根本问题，那孩子怎么可能就是就好像就所谓的这个万丈高楼平地起也好，始于垒土也好，就是你得把婚姻的基础先打好了，然后才会有孩子的好。嗯，而且说到这儿，我觉得吧，如果你非要要求对方对你的孩子跟亲生的一样，就对你要求太高的话，我觉得对方也会觉得累。如果你本来就是一个平常心，就说你对我的孩子只要有善意就好，不要做对他不好的事情就好，我觉得这样的话对方是不是也会觉得跟你走入婚姻比较轻松。对，其实我觉得老多人一定要认识到什么呢，其实我们每个人当中，尤其是男人，这个身体里或者这个血液中心里的都会有一个自私的基因。因为哦，雄性都是排他的，你看我们在动物世界里，这个雄狮这个占领了新的狮群之后，还会杀死之前雄狮的孩子。对，为什么呢？我说这个自私基因就是他其实更愿意去照顾自己的那个基因的那个后代。你想再婚，如果是自己的那个再婚妻子带过来的，跟他自己没有一点点血缘关系，你想让他完全尽到一个亲生父亲这样一个责任，那是不太可能的。我觉得这个要求太高了，因为跟他一点血缘关系都没有。凭什么要求别人给你无私的爱呢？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无私的爱只有母亲能给我们，我们不能要求别人给我们无私的爱。还有什么呢？你比如说，为什么再婚的家庭还会因为什么来产生冲突呢？就是说两个人再婚了，然后女方带了一个孩子来，那这个时候男方其实他还想再要一个自己跟这个现任妻子两人的孩子，但有的时候这个母亲就不愿意，妻子就不愿意，怕什么呢？怕我跟你的孩子出生之后，我这个跟前任的这个孩子会不会受到歧视，会受到歧视，然后受到冷落，对，然后怎么样分他的爱，甚至将来会分资源，对吧？的确现实中也有很多这样的，就是再婚的夫妻生了孩子之后，然后对前任的那个孩子就已经有点，就是有了后爹就有后妈，有后妈有后爹之类的，就全都来了。对对对，各种那个，其实大家都是因为那不是自己亲生的孩子，所以我觉得大家在再婚的时候一定要认清楚这个问题。这个呢，并不是说我真的不想对你好，而是说你不要强求我对你带来的孩子像亲生的那个父亲母亲那样去对待，只要不强求就好了。我在法律上有他那个父亲的角色，该进完成的那个职责我是完成的，但是你不要强调的那么过分过度。而且我有一个体会哈，就是说就是做好自己，就是你若芬芳蝴蝶自来，就是你做好自己，尤其是女性，对于女性而言，男性当然也一样，如果你自己在婚内你强大的话，这个强大不光是经济独立啊，你自己这个内心非常丰富，你自己的精神非常独立，自己精神强大的话，你说他怎么可能不爱你？他爱你的话，爱屋及乌，他怎么可能不对你的孩子好，不重视你的孩子呢？再婚时，夫妻关系是第一位的，不要以孩子决定是否走进婚姻。孩子有自己的亲生父母，不能强求继父母履行亲生父母的责任，自我的强大才是保障孩子幸福的根本。好，我们刚才说了这么多哈，夫妻关系确实要大于亲子关系，但是再婚家庭中孩子的内心是非常敏感的，还是要兼顾孩子这种心理。我们一起来看一个反面的案例。陆桂华和周登碧是半路夫妻，陆桂华的儿子陆明带着媳妇住进了这个家，而此后周登碧对待儿子儿媳的态度引起了全家人的不满。跟他废话多了，就是这种听上去这种不舒服了，是我儿子吃白食了，什么东西啊？他肥皂圈了，他就肥皂不是我用了吗？他
说一块肥皂买不起啊，他这样讲。家里所有的人都认为周登璧没有把陆明小夫妻当成一家人，相反，他时时刻刻都在排挤儿子儿媳，就是陌生人一样。我心里想，我说如果是个邻居们，你用块肥皂也不会这样讲吧？大伙也要看主人的，这样也来嘛？那男方心里就不高兴，不高兴就慢慢的、慢慢的撇下儿子。我们看到这个继母是十分反对这个。这个儿子和儿媳回到家里生活的，儿媳也说继母总是对他们冷言相对，实际上他可能忽略了他和这个继子女的关系搞不好的话，直接影响的是他和他丈夫之间的夫妻关系。其实再婚的这个家庭组成之后，无论是这个妈妈还是爸爸，面对自己那个再婚的这个子女的时候，他们应该出一个什么心态呢？不是以父亲母亲这样一个角色自居，不要以这样一个权威的态度来去审视这个孩子。虽然你们在法律关系上是有这样一个父母跟孩子的关系，但是在现实相处的时候，你应该是以一个朋友的身份去跟这个孩子相处。就是继父继母应该以朋友的身份跟孩子相处。对，因为这样呢，你会什么呢？就是给孩子提供了一些支持，给孩子提供了爱，但是又不会给孩子以压迫或者胁迫。我觉得让孩子觉得平等，你尊重他。我们总是说，是你说朋友，朋友是什么？就是平等和尊重。对，尤其是这种再婚的家庭，再婚的这个父母更需要注意这一点，对孩子的关系肯定是要平等的。大家记住了，就是我对自己的那个继子女，我是用朋友的身份来相处。对于他的亲生的这个母亲或者父亲来说，他是要以那种更父母的这个权威严厉的形态来去做的。就是我知道了，就是白脸儿让亲生父母来唱，自己唱红脸儿。对，就比如说孩子犯了什么错误，那可能继父母呢，那就是我来去采取包容的这种方式去关怀，怀柔的政策，甚至买礼物干什么，跟他一起玩都是继父母来做的。但是父母那个孩子犯了错了，那这个时候他自己的亲生的这个父母就要实行的就是戒律，去指责他，去批评他，去教育他，这些事情都让他的那个有血缘关系的那一方的父母来去做，没有血缘关系那方就无限的去包容他，支持他，温暖他就好了。我们片中的这个故事呢，还是一个成年的孩子，其实对于一些小孩子来说的话，这个问题更严重。就是一般来讲的话，有一个继子女对再婚夫妻是有影响的，其实再婚夫妻呢，或者说再婚的婚姻呢，对继子女的影响是更明显的。因为对一个未成年的孩子，他那么的脆弱，特别的敏感，然后他刚刚失去了他其中的，虽然说是其实我们刚才一直还说的在嘛，但是事实上他确实不能跟其中的一个父母或者父母在一起生活了，所以说这个打击对他来说其实很大的。然后突然间家里面会有来一个新的人，这个人到底会怎么样对待他，其实他都不知道的。所以说呢，在这种情况下，他可能有的时候甚至会表现出来一些比如说显得好像很任性的一些行为啊，然后这个继父母就会觉得这个孩子怎么这么不懂事啊，就会很容易就会去管他。其实呢，我们认为这种关系就跟我们建立咨访关系一样，在刚开始一定就是要包容的，更支持多一点，应该或者说有一个原则吧。我认为呢，首先应该不批评，然后呢还是少一点要求，多一点的是支持。在这种情况下，这个孩子一点一点的从他失去其中一位父母的这个伤痛中走出来之后，面对你这个新的继父也好，继母也好，然后心中产生了信任感，甚至产生了爱，产生了尊敬，然后那个时候你们不管管教也好，或者说批评也好，都可以了。但是这个真的很重要，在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对这个孩子更包容一些是很重要的。作为这个再婚家庭的这个父母呢，他们一定要记住一条很重要的原则，就是这个孩子是可以管的，这个孩子也必须是去爱的。但是呢，比如说对于自己的继子女，你在管的时候你要打50%的折扣，就不要管得那么严。但你要爱的时候呢，你要爱出120%、200%，甚至就尤其是你有了自己的那个血缘关系的那个子女的时候，那他也有了兄弟姐妹，这个是跟你有血缘关系的，这个没有的时候，你要更显得是这个样子，这样才不会让那个继子女感觉的那么冷。继父母和继子女应以朋友的关系相处，继父母对继子女应该多一点支持，少一点要求，
把教育惩戒的任务交给孩子的亲生父母。说到再婚家庭的问题啊，实际上还有一个问题绕不开，说白了就是经济，就是房子。我们一起来看我们过去节目中的案例。原来陆桂华的儿子陆明已经到了成婚的年龄，前妻阿慧没有房子供儿子结婚，于是想让陆明到陆桂华家结婚。为了给儿子办个像样的婚礼，陆桂华决定向银行贷款。我这里房子盖好了吗？不在这里结婚吗？我下次这个房子也是他的嘛。我那时候没跟我商量，儿子到这里来结婚礼我也不知道，去贷款我也不知道，他们自己商量好的，只是通知你知道就行了。你说有我吗？你说这样的人。周登斌认为那是自己和陆桂华好不容易建起的家，他坚决反对继子陆明住进来。本来儿子盘跟他前妻的呀，儿子又爱他也不爱他，哎，排斥的样子，结果只有他自己没有其他人。我们看到这儿发现，这两个人虽然组建了一个家庭，再婚家庭，但是实际上经济上都互相防着呢，尤其是这个男的，是不是蔡老师？对，是这样的。一般在再婚家庭里面，由于有一些过去的财产，有一些这些遗留的原因，所以说可能有的时候会有一些戒备。一方面是有过去的财产，另外一方面呢，可能是因为有过去的这个前车之鉴，就怕万一要再怎么着了呢，所以说的话会有一些戒备之心，其实还蛮普遍的。哎，实际上我觉得哈，当然我个人一家之言，我觉得就是如果你们要是都受过这个伤，或者对这个问题都很戒备的话，那我们不就写一个婚前财产协议吗？所以我觉得钱的问题是比较容易理清楚的问题啊。黄老师您怎么看呢？就是咱们写清楚了，规定清楚了，就是丑话说前头，反而以后好相处。我觉得这倒是一个非常明智的一个，别不好意思。但这种方式呢，我觉得呢，可能能处置的，就是比如说婚前或者婚内比较大额的这种财产或者房产，是这样的部分。但是对于生活当中的一些这种开支，可能就很难了。如果两个人都算这么细的话，那真的很难。我还真遇到过一个，就算都算到生活开支这么细。对，就是两个人再婚了，那我也没办法了。再婚了，然后呢，这个是什么一个状态呢？女方负责家里的一切的这种基本的生活开销，男方一分钱不出，就是这样一个状态。然后这个工资也是各拿，就是各保管各的。然后当初的财产呢，也大家都是各自在各自名下，也没有，就是这样一个状态。所以我觉得这个状态可能在外人听来就是挺难受的，或挺难以理解的。但是当时我听到的时候，其实我也觉得挺难理解的。但是，其中这个女方呢，还是比较能接受。但是呢，她虽然能接受，但是她心里还是特别不舒服，因为她总觉得像生活当中的这种基本的开支，我们两个人还是应该可以相互着差或者来的。你比如说你今天买菜做个饭什么的，这都很正常，他不。所以说这个我觉得就是婚姻当中的财产问题呢，没有这么特别明确的这种规范的方法哈。但是我觉得像琪琪刚才说的一样，就像对于一些大额的财产，我们为了避免日后的麻烦，包括给子女继承上的麻烦，我们可以去做财产的公证。然后同时呢，大家在步入婚姻当中，对于婚姻当中我们这个财产的这个共同怎么分配，大家应该有一个约定。这样的话可能在行事起来的时候，相对我们有了一定的这种处事的原则，大家行事起来就不会有那么多擦枪走火的时候。对，这样的话在一起相处就不会觉得，哎呀，你们是一家人，我总是外人啊，你们经济上总是防着我啊，就是少了很多这种没必要的猜测。有很多特别好的办法是这样的，就是比如说我们可以刚才你黄老师说的这个情况，我们可以建立一个比如说生活基金，然后我们有各自的小金库，然后我们有大额的这个基金，我们还会有一个生活的基金，这种方式的话我们就可能避免很多问题。但这个是个好办法。但这种方式其实不仅仅在再婚家庭里面适用，在初婚婚姻在所有的婚姻中都适用。对，所以说归根结底呢，不管是再婚也好还是初婚也好，就是都关键在于这两个人如果说关系真的很好，然后彼此信任，也愿意说财产共享的话，那他们有没有这个协议，或者说他们约不约定都无所谓，可能就这样了，就在一起了。或者说这两个人如果说真的会介意的话，在初婚也可能也会介意。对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大大方方了，两个人商量一个适合自己的办法，因为每个家庭都有每个家庭不同的办法啊。只要你们两个人都能接受，觉得都能适合就好，两人商量一致，对，都可以解决。再婚夫妻可进行婚前大额财产公证。
婚后共同的生活开支，双方可事先商量一个适合自身情况的方法。我们看到钱的问题、房子的问题，真的是有各种各样的解决办法啊。但是我们接下来要看的这个案例哈，这个丈夫做的事情，很多女人都无法理解、无法包容，包括我。我们一起来看一看。陆桂华的前妻阿慧竟然不觉得尴尬，经常跑过来照顾儿媳和新出生的孙子。十天半月要来一次，来一次嘛，住几天嘛又走了，他就是这样。你的王牌呢，是你有事儿；我的王牌呢，就是儿子、孙子，他是要来的。这个肯定不符合常理啊，因为你离婚之后，你再到回到这个家里人再来住住，那么是不符合常理，肯定引起他们这个夫妻之间的矛盾呀。那问过他了，我说如果你照顾媳妇呢，叫他妈不要来了。他说个我搞不动，那你搞不动那没办法，就叫他妈过来。我们看到哈，这个丈夫是把前妻给叫回来了，和自己现在的妻子和这个儿子儿媳，这对同在一个屋檐下，这多尴尬呀。所以我觉得不在乎他这个妻子哈不满意，我觉得是谁也受不了。我还在呢，那我算什么？你们这一家四口在一块亲亲热热过日子，那我算什么？是这样子，确实是把整个婚姻的主体就给搞混了。丈夫的做法真的是太奇葩了，这个脑回路跟别人的不一样啊。我觉得丈夫可能就是想太简单了，我觉得情商太低了。哎，对，太简单了，他可能只想着就是说。有人给我儿媳妇伺候月子了，对，就完了。别的这事儿哪是这么简简单的一件事儿？对呀、啊，你伺候月子，你是找一个邻居来帮忙也好，给你点钱，或者是请一个阿姨啊，对，这临时请一个也好，这都是钱给解决的事儿，是小事儿啊。实在不行了，你说我家里缺这份钱，您自己亲自上手，或者跟儿子，你不方便干的让儿子干，那你也不能用这个方法呀。你没想到这个方法会带来其他的很多都。很多的问题，可能注意到这个经济利益了或者方便了，他忘了其实他的前妻如果住进这个家的话，其实这个家庭关系就变得异常的复杂了。这不是给自己找事儿吗？他本来是想解决问题的，没想到发现问题没解决，给自己找了好多事儿。那咱们再婚以后怎么跟前任相处呢？因为我觉得尤其是就没孩子还好啊，那可以说就真的是再见永远不见了。有孩子的话，因为孩子的关系，一定要跟前任保持一个良好的一个关系，尤其是经常因为孩子两个人要发生一个互动，那我觉得应该怎么相处让现在这一方不会误会呢，或者能让他理解？其实我觉得就是跟前任呢保持一个良好的距离，关系呢就是保持普通的关系就好了，这个距离很重要，因为你距离过近的话就会给你现任造成一定的压力，如果距离过远的话其实给这个孩子呢也会造成一定的压力，所以我这个适度这个距离很重要。就是这个距离我觉得体现在哪儿呢，就是说不要让你的这个前任涉足到你自己现在的这个家庭生活当中来，对吧？然后前任呢可以来看孩子，然后你也可以就是让孩子去看前任都可以，包括但是呢最好不要做什么呢，就是跟前任一起跟孩子去做什么事情，但是我觉得特殊的情况除外啊，比如说孩子的生日，那你可以去，比如说孩子重要的这种毕业的纪念日什么的，那你邀请前任来或者跟前任一起出席，包括孩子如果结婚了邀请人来，我觉得也可以。但是这些事情都要做到什么呢？你要跟你的现任说清楚，明确的表达出来。你说现在孩子比如马上要过生日了，然后呢他妈妈希望怎么样，他爸爸希望怎么样，然后孩子呢希望我们三个先过一个，你要跟他说清楚了。这样的话我觉得征得了现任的理解，这个距离也保持得合适了，那现任的关系跟你的关系就不会受到太多的影响。对，这个我觉得呢最关键的也有一个点，就是说你不能比较，比如说你跟这个过着过着突然发现说，哎，以前那个在那一点上还挺好的。哎，说得太对了，这一定会激怒对方的。那好，你跟他过去吧。对对对，是。然后呢甚至说比如说在这儿可能有时候得不到的，哎，找吧找吧又找回前任那儿去，然后补充一点这个情感上的支持，这些都是大忌。就是一定得时刻清晰地知道说你们已经不是夫妻关系了，你们充其量就是您刚才说的那个保持距离的熟人，如果说没有孩子的话，甚都可以，对，都没有关系，没有必要啊，对，没有必要嘛，干嘛呀？如果有孩子的话，就是在事情上处理事情，但是没有必要有一些过多的情感链接。婚姻真的是一座围城，城外的人想进来，城里的人想出去。
让我们充分理解离婚再婚是一种现代社会的伴生现象，给予纠错机制与充分的尊重。祝愿每一个人都能够找到并肩而立的伴侣，拥有幸福的婚姻的港湾。感谢两位老师参与我们的节目，给我们分享这么多人生的智慧，更感谢观众朋友您的收看。这里是小学大事，我是琪琪，咱们下期节目再见。